一天，他又来我诊所，等到我诊务完毕，要我吃饭。我说：有话尽管说，何必吃饭？他说：你知道吗？上海新兴一种发财票，最初是借赈济长江水灾为名，后来就一期一期的办下去，成为一种定期性的彩票。头奖的奖金为2000元，买的人非常之多。这种彩票只限于南市购买，出售的彩票店也都设在南市。我说：我到过新北门、老北门看过，有许许多多彩票店都卖这种彩票。他说：我也有一道路可以发行一种新彩票，要你参加合作，因为我对彩票设计和文字上的宣传要借重你。我告诉他，我对赌博性的玩意像无兴趣，要我合作更无胆量。于是阿他愤然而返。几个月之后，阿他和金庭孙合办5副奖券，一期一期的开下去，有好几期的头奖都用作弊方式开在自己的腰包里，着实赚了不少钱。阿他每次都送我几十张奖券，还是希望我另起炉灶，另办一种奖券，但是我始终不为所动。阿他年纪很轻，竟然发达了，时常出入妓院。他的父亲茂堂认他是跨造之子，正在得意的时候，阿他向租界当局领到一张自卫手枪的执照。他对这支枪爱不释手，一天到晚抓在手上抚摸玩弄。不料一次因夫妇相骂，他的手枪走火，竟然死于自己的枪下。我就想到因果循环，一个人种什么因，收什么果。要是他不做奖券的话，没有钱就不会买枪，也不会出入妓院引起夫妻相争，更不至于死于非命。那时节英租界也有发财票，叫做香槟票，是跑马总会专利的一种马票，一年只开2次，每次发行10万张，每张10元，分10条，每条1元，购买的人十分踊跃，连南京、杭州、青岛、汉口都有人代理，搜刮的钱着实惊人。法租界另有一个法国人叫做盘登，他妙想天开地创办了一个万国储蓄会。盘登本来是一个法国无赖，会讲中国话，也会吃鸦片烟，与法租界当局勾结得很密切，因此他组织一个银会式而有奖券性的万国储蓄会，活动一下之后，旋即批准宣告成立。这个组织骗人真是骗得大了，它是采取零存方法的储蓄制度，每月每会储12元，以15年为期，到期可以收回储蓄金2000元，不到1年是不退钱的，满了1年可以7折8扣做抵押。本来这样硬性规定，利息如此微细，应该是没有人参加的，但是因为月开奖1次的关系，况且头奖有2000元，特奖有5万元，还有2等奖、3等奖，以及许多末尾奖。按末尾奖及末尾一字和头奖末一字相同，因此吸引力很大。但是从前要人每月存款12元，也不是一件容易的事，所以凡是存12元的名为全会，再1分为4，每人储3元的名为分会。他着重广告政策，月开奖，每次开奖结果都在报上大登广告，大家以为比买发财票好，到期上可还本，这一下子就轰动了全上海的人，连沪宁沪杭2路的人都纷纷争着入会。万国储蓄会雇用了不少推销员，分别鼓其如簧之舌，劝个人的亲友加入储存。我查出1921年入会的有22424会，1934年入会的有131800会。大家想一想，每会每月是12元，
这么多的会员，他每月要收多少？那时上海一共只有几十家银行，储蓄存款总额不过3亿元，一个万国储蓄会简直要抵10几家银行了。我初时也想去参加任一个全会，后来和丁福宝老先生商量，他说这真是一个大骗局，你千万不可上当。你只要想一想，银行利息大约7年加1倍，钱庄的储蓄大约6年加1倍，存在大商店的银蛇是5年加1倍，名叫对盒子。万国储蓄会以每月5万元开奖的框子，令到入会的人算不出利率来，实际上入会的人是吃亏得了不得的。因此我入会的意念也作罢了。但是在这10多万个客户中，每年每组至少有12个人得到头奖2000元，这是最侥幸的人物。我为李丽华一家人诊病10余年。一天，李丽华的母亲对我说，小咪的命运真好，我家从前住在霞飞路宝康里时代，家境并不好，但是小咪落地的一天，他的爸爸一看报纸，竟然看到自己中了万国储蓄会的头奖，立刻拿到奖金2000元。诸如此类的情形，足见万国储蓄会吸引客户的确是有一套的。万国储蓄会成立之后，并有几年时光，发起人盘登已成为一个大富翁，他把所有的存款投资于上海的地产，组织华阳地产公司、君益地产公司，把爱多亚路外滩许多地产都买了下来。此外，还在霞飞路、徐家汇一带买下不少地产，其财富之巨真是富可敌国。不料1935年因为做美国股票的空头，一下子亏折极大。正在这个时候，上海有22个团体联名通电，拆穿万国储蓄会的利率不合理，完全是一个大骗局，要求政府取缔。这时候法租界的势力已经受到中国政府的压力，盘登见势不妙，自动宣告结束。其实这时候币值对物价已经差得很远，他把地产变卖，换了许多外汇，逃离上海到瑞士去做富翁了。币值多变，银元不变。我在南市的老家是租赁的，住了很久，觉得租界宜于行业，而南市却宜于住家，所以心心念念想在南市买一间小型楼房作为自己的产业。但是南市楼房的买进卖出少得很，要放出生气等候机会。有一天，我的堂兄右卿走来告诉我他的岳丈庞竹清的情况。庞是上海的有名人物，物业多得很，又喜欢珍藏古玩，与当时的收藏家庞来臣声誉不分上下。